26岁日本变态男子残杀小儿，还将其猥亵拍摄果照，对死去的小儿发泄兽欲，接着又将其一部分生蛋。他把这些受害者焚烧成骨灰，寄给受害者的父母。被抓后，在家中发现6000盒录像带。如此恶劣之人，在中国竟然有人给他建了贴吧，还发帖说他太帅了，我超喜欢他的眼神。大家好，我是喜欢看动漫的胖狗长。提到日本动漫，大家首先会想到谁呢？宫崎骏应该是绕不过的一个人啊，可以说他让日本动漫火遍了全世界。可大家想不到的是，另外有一个也姓宫崎的人，凭他一己之力，差点将日本动漫彻底毁掉。同样姓宫崎，那做人的差距可就太大了呀。那做的案子人神共愤，他就是宫崎勤。宫崎勤出生于1962年，是东京都西多摩郡人，父亲开着一家报社，他是家中长子，还有2个妹妹。报社经营的非常好，家庭非常富足，本来他是有钱人家的小少爷，可以从小是衣食无忧，快乐无比。然而天不遂人愿呐，他是个早产儿，而且是先天残疾，他患有双侧先天性尺脑骨融合，这种病让他的手是畸形的，无法做出旋转的动作，可惜了，就不能摇花手了呀。宫崎勤他爹妈忙着挣钱，把他交给了爷爷看管，一下病情就耽误了。等意识到畸形的严重性，已经治不好了。也是因为父母不常在身边，他跟父母的关系也很淡薄，反而是和天天抚养自己的欧吉桑关系非常好。爷爷是他的精神支柱啊，可以说他的生命中支持他的只有他的爷爷。他因为畸形，小时候没有小朋友跟他玩，都害怕，躲得远远的。上学之后更是经常被欺负，这让他没有朋友，无比自闭。他平时就自己在家跟爷爷玩，爷爷年纪大了玩不了了，他就开始看漫画看动画，并慢慢着迷，学习也不好，后来也没有工作。老爹感觉亏欠他的，让他直接去自己的报社上班，啥也不干，1个月开不多少钱。最后他花天酒地，横行歌舞伎町了。可他呀并没有跟其他火气旺的年轻人一样把钱花在小姐姐的身上，而是全都买了漫画。到了1984年，22岁的宫崎勤还沉迷上了摄影，于是花钱买最好的相机，买摄影机去大街上拍摄。而他拍摄的内容从一开始的风景街景，慢慢的变成全是小女孩了。多小呢？就是幼儿园小班到小学1年级，就这个范围之内。他小时候被这些小女孩嫌弃，他这么做就沾点报复童年遭遇这个意味了。而他除了拍摄照片，并没有干什么坏事，直到爷爷的去世啊。爷爷去世之后，他恶劲的封印也一样消失了。1987年，88岁的爷爷离开了人世，宫崎勤悲痛无比。一向不声不影的他，竟然在爷爷的葬礼上疯狂输出，对着爸爸妈妈是疯狂大喊大叫。爷爷去世1年之后，日本就发生了一系列小女孩失踪事件。先是在崎玉县的入间市，4岁的女童金野真理失踪了。1988年8月22日下午3点，她出去跟小伙伴玩耍，就再也没有回来。接着10月3日，7岁的小女孩吉泽雅美离奇失踪。12月9日，4岁的女孩南波惠里香在家附近草地上玩，几个小时之后，母亲去找人不见了踪影。一开始家长以为是绑架案呢，可久久没有收到绑匪的勒索电话，他们就报警了，让警察帮忙找寻。警察发布了寻人启事，上面有家长的地址电话，却一直没有任何消息。直到12月15日，因为找到人了，率先找到的是最后失踪的惠里香。警方在名古屋的一处茂林中发现了惠里香的尸身，她一丝不挂，脖颈处有明显勒痕，是触目惊心呐。法医尸检结果，机械性窒息，就是被人活活给勒死的。警方随即在附近展开调查，附近居民向警方透露了12月9日，就是惠里香失踪的那天，他们看到一个男子开着一辆蓝色丰田进入密林。那天下大雨，道路泥泞，车子被陷入泥沼之中。附近村民好心帮忙推车，可男子他就在车里不出来，推出来之后一脚油门就跑了。人们依稀记得这个没礼貌的男子看上去35岁左右，戴着一个眼镜。警方开始对人们描述这个男子和那天丰田车进行找寻了，可一直没有任何进展。就在警方焦急寻找凶手之时，凶手自己
现身了。12月20日，惠理香的父亲收到了一个没有署名的明信片，上面贴着从报纸上剪下来的字儿组成的这么几个词语：惠理香、咳嗽、感冒、咽部、安乐、死亡。这是什么意思呢？警方找到专门研究日本文字的专家，又找到解码爱好者，他们破解了这几个字儿所表达的信息：他不能活过来了，太可怜了。这是凶手向受害者家属认罪，还是在挑衅呢？必须得抓住他。可一直就是没有任何进展。到了1989年2月6日，1988年8月22日失踪的金野真理家也收到了东西了，是一个箱子。打开箱子，里面竟是几块乌漆麻黑的骨头碎片，还有小孩特有的乳牙。除了这些，箱子下方整整齐齐的摞着一沓照片，照片拍摄的是金野真理失踪时候穿的衣服，而照片下方还有一个纸条，上面也是贴着报纸剪下来的字儿。这次的字儿是真理、证明、鉴定、遗骨和焚烧。金野真理的父母看到这些呀，哭成了泪人啊！本来还抱有一丝希望，现在希望破灭了呀。警员还安慰他们：“哎，这骨头牙不一定是你家姑娘的，绑匪可能就是吓唬你们。人家绑匪吓唬人是为了要钱，可金野真理都被绑走半年多了，也没见他们要钱呢。”2月10日，朝日新闻东京办公室收到了一份信件，是一名自称叫做金田优子的女子写的。金田优子在信中说了：“金野真理被我杀了，那个骨头牙都是金野真理的，请他们的父母放心。”2天后，骨头牙齿的鉴定出来了，真的是金野真理呀。在信中，金田优子还交代了骗金野真理的过程，说那天很热，金田优子呀对金野真理说了：“我的车上有空调，很凉快啊，你上来凉快一下吧。”金野真理就上车了。这是他的第一封信。随后就在鉴定结果出来的第2天，他又给朝日新闻寄来了第2封信。这封信足足有3页纸，他描述了更多自己罪恶的行径啊。他说：“我杀害了金野真理之后，把他和我其他杀的一个女孩埋在了一起，埋了半年多呀。等我挖开他们的时候，我已经分不清这些分散的骸骨是谁的了。我是根据大小就是蒙着给金野真理的父母邮寄的，希望我真的没有邮错，如果邮错了，请替我向他们表达我的歉意。”他还说了，金野真理埋在一起的这个女孩啊，是他在1987年秋天骗上的女孩，她8岁，叫做大泽智子。警方随即调阅了记录，1987年的秋天的确有一名叫做大泽智子的8岁女孩失踪。她的部分遗骸在87年10月27日被绝部空军的钓鱼佬在湖里发现的。那剩下的遗骸难道被他真的给埋了吗？也就是说，他不仅杀人，而且进行了分解。警方开始着重调查这个金田优子，然而从他的字迹、信纸、信封中找不到任何有价值的东西，除了一枚指纹呐。迟迟抓不到凶手，给了凶手莫大的信心。1989年6月份，他再次出手，杀害了东京5岁女孩野本玲子。野本玲子6月初失踪的。6月11日，在崎玉县的一个墓园的厕所里面，清洁工发现了一个可疑的袋子，打开一看，我去，是死人呐！但是他一点也不慌，墓园里发现死人，太合理不过了。这是谁忘了下葬扔这儿了吗？哎呀，不对呀，这是一具小孩的尸体，而且没有手，没有头。他连忙报警了。根据对衣着和身材的辨认，野本玲子的父母确认这个尸体就是野本玲子本人呐。警方在野本玲子身上采集到了一些指纹，和金田优子信上的指纹一对比，是一个人。也就是说，野本玲子就是金田优子杀害的。凶手还在继续作案。一下整个东京埼玉那是人心惶惶，家长不敢让孩子再出门，全都关在家里。当然这个事儿啊，它也有例外。1989年7月23日，一个男子带着2个女儿去野外，就是野餐去。大女儿9岁，小女儿6岁。他呢一个人正在那块搭帐篷、整烤炉，就这些东西，就让2个女孩啊去旁边玩去了。过了一会儿，大女儿回来了，很着急，跟他说：“我妹妹让一个男的叫去了，说要拍照，我怎么感觉不对劲儿呢？你去看看吧。”老爹放下手里的活计，就跟着大闺女过去了。过去一看，一个男子拿着照相机正对着小女孩，小女孩则露出私密部位，在那块给她拍摄。老爹上去就是一个飞脚，将男子踹飞在地，然后跟男子就打在了一起。男子手部有明显的残疾，有点畸形，根本无法还击，所以被揍了一顿之后，就被他拎到了警察局。此人便是宫崎勤呐。一开始警察局还以为这宫崎勤就是简简单单的臭流氓耍流氓的行为呢，
可一采集宫崎骏的指纹，这么一对比，我尼玛，这不是那个连环杀害小孩的金田优子吗？哎，你不是女的吗？怎么这么快就变性了？宫崎勤是微微一笑，我没变性，是给你们开了一个小玩笑。警方对他进行了细致入微的关怀和开导，在友好磋商的气氛下，宫崎勤交代了所有犯罪过往。1988年8月，他来到崎玉县入间市闲逛，遇到了天真无邪的金野真理。他跟金野真理玩，给他拍照，拍着拍着，他就萌生了想要犯罪的冲动。他把金野真理骗上了车，带到人迹罕至的森林之中，他想要在这里头对他犯罪。金野真理哭了起来，他就捂住了他的口鼻，直至将其活活憋死。然后他将金野真理的尸体带回了自己曾经和爷爷一起居住的老宅之中，在这里，他给死去的金野真理继续拍摄照片，继续发泄变态的兽欲。然后他还把金野真理分解了，埋在了土里。很久之后，金野真理就彻底腐烂了，他又挖了出来。他看到了金野真理家发的寻人启事，警方发的寻人启事，他根据寻人启事的地址将骨头寄了过去，而剩下的一些他竟然用火烤了烤，啃了起来呀。后来他用几乎同样的办法掳走了吉泽雅美、惠里香和野本梨子，每个人也都是霍霍、杀害、分解、吃、埋葬，每个步骤他都会进行拍照。他说了，惠里香一开始他并没有想杀了他，可没想到惠里香竟然嘲笑他畸形的手，于是他就下了杀心，还说你这是在逼我犯罪呀。金野真理、吉泽雅美、惠里香和野本玲子后来都证实是他所杀，而他信中提到的大泽智子其实根本不是他杀的，他是在扰乱警方视线，更是在吹牛逼。警方问他为啥要用金田优子这个名字，还冒充女人，他解释道他喜欢看动漫，而金田优子是动漫里一个女侦探，他非常喜欢这个角色。也是因为他这个回答直接影响到了日本的动漫行业了。警方随后搜查到他的家里，找到了6000盘录像带，里面除了自己拍摄的迫害受害人的这个内容之外，还有不老少是他录制的电视机里面放的影视节目，有恐怖电影、动漫番剧、特摄剧、真人电视剧、纪录片、体育赛事，啥都有。警方发现这里面还有赛奥特曼的，是日本被禁播的第12集。除了这些东西，警方还发现了一些色情录像带、色情漫画，加起来也就50-60本。可日本的记者却从此处发现滑点了。哎呀，你就是看动漫看的才如此变态的吧？于是记者纷纷报道他是一个宅男，每日看变态极端的动漫作品，才导致他成为了一名凶手。媒体的报道是甚嚣尘上，在日本引起了巨大反响，甚至那时候在日本看漫画就等于你是变态，你就是猥亵者。无数日本的家长就组织起来成立了反漫画联盟，当时最火的北斗神拳、龙珠全都被拿出来批评和抵制，整个动漫行业受到严重冲击，很多出版社不得不停止了漫画的印刷和出版，无数从业人员选择转行，有的去做了广告设计，有的去了电视台的美术部门，还有的只能失业在家。日本动漫产业几乎就要因此而被毁灭。这种情况一直持续到了95年，新世纪福音战士的开播才慢慢的反转了过来。1990年，宫崎勤第一次走上了法庭，在法庭上，他声称他只是断了受害者的一只手，其他缺失的部分应该是山里下来的狐狸给吃了。此案件在96年一直审到了2006年，跨世纪了都。主要分歧点就是这个宫崎勤到底是不是精神障碍。经过16年的拉锯，终于做出终审，宫崎勤死刑。终审的时候，宫崎勤并没有出席，他在监狱里面得到自己死刑判决之后很不服啊，还说呢，这肯定是哪里错了，我不久之后一定会被释放的，完全没有一丝一毫的悔意啊。94年，宫崎勤的父亲卖掉了房子，关掉了报社，倾家荡产赔偿所有受害人之后，从东京的神代桥是一跃而下，投河自尽。彼时听说父亲死讯之后，宫崎勤没有露出一丝悲伤，反而笑着说，这个消息真是令人振奋呐。而他的2个妹妹也深受影响，本来马上要步入婚姻殿堂了，却因为宫崎勤这个案子，他们都被新郎家退了婚呐。2008年6月17日早上，毫无心理准备的宫崎勤被拉走了，拉进了行刑场，对宫崎勤执行了绞刑。在执行绞刑之前，他对他的心理咨询师说，请转告世
人，我其实是一个好人。案件到这儿就完事儿了。这事儿啊，本来跟咱们呢一点关系也没有，可狗长在查资料的时候，竟然查到了度娘贴吧里有一个宫崎勤吧，里面还有50个人关注呢，这有点离谱了。狗长一开始以为说这个贴吧是不是就是说一说这个案件，对宫崎勤抱有的是批判的态度呢？可贴吧里的大量帖子竟然是表达对宫崎勤的着迷呀。比如说这个说了，宫崎勤太帅了，我超喜欢他的眼神啊。所谓男人不坏，女人不爱，我就喜欢坏人，我就喜欢他这个类型的。还说了，秋川不会因为河川逆流，大家都忙着奔向前，而我的秦军何在？你给我干哪儿来了？这是国内吗？抽象，真是太他妈抽象了！竟然有人粉他呀！看了这个贴吧，狗长就不得赞叹一声啊！人和人的差别比人和霸天虎的差别都他妈大呀！好了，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尽管尽在爆连，咱们下期见。